今天十五位来自西昌的小朋友将在这里开启一场琼海湿地的探秘行动。今天整个活动呢包括四个任务，采到十种不同形状的叶片。罗鹏，中国科学院成都生物研究所研究员、博士生导师，里面是江河湖海棠。韩周亮，中国科学院成都生物研究所青年研究员、硕士生导师，去那里数有多少种鸭子。吴家伟，林业工程师，成都观鸟会副理事长，绘制出一幅完整的琼海湿地生态图。穆成香，中国科学院成都生物研究所生态中心博士研究生。我们可以搭车过去吗？我可以。应该就是凉亭。转了一圈回到这个原点了。跟着其他队走，他们找到了，就他们先弄了。戴眼镜的人都不能放过。好，我宣布今天的活动开始。开始啊。阿姨任务卡我啊，任务卡什么任务卡？等等，再讲。你们现在转了一圈回到这个原点了对吧？哎，这左边有路走，左边下面怎么办？下面找人多了地方。找人比人类是不是好可疑？不是不是，我们现在在哪啊？在这个那个如荡飞雪转吧，我们要快一点。我觉得我就是在最开始的时候，然后就在找任务人的时候，那时候很累。他给了我个提示，说要戴眼镜。戴眼镜，戴眼镜，戴眼镜的人你装。哎，我要这任务。好，谢谢，谢谢，谢谢。两分钟之内要猜一个谜语。哇，说吧。猜到了的话，就才能那个，我给你们任务。猜一样东西。什么？一样东西啊，冷的能吃。哦，我吃。热的也能吃。耶。弯。你说吧。弯路能走。你知道啊？等一下嘛，我还没听完。它弯路能走，直路也能走。是啊，我猜这最不行了。我也是，高的走不了，他往高处走不了，但是他往低处肯定能走。可不可以换一个？就说我们是不是第一个来的？是的，恭喜。那对对对，你要给我们优惠一点，你看我们找那么辛苦的。如果说这样的话，你们只能再去求助了。水，商量好了没有？确定。好的，好，这个任务嘛有两个。第一个我们知道这周围我们是个湿地，是不是啊？湿地的话呢是来干嘛的？玩的。玩的啊。它还有刚刚你们猜的还来处理水的。哦。那么我们这个任务就是有两个部分。在规定时间内，各队收集进入湿地前和进入湿地后的水，通过实验学习如何辨别这两种水。小布姐姐她就是戴眼镜的。活动的过程中遇到任何的疑问，或者是完成任务的时候有困难，就可以找到我。小布老师，虽然我知道他在哪儿，但是你要闯过我这关，我就立马能告诉你他在哪儿。行不行？什么关啊？好。等一下，你先说什么关？就是这个图片啊，就是这一关。来，这一个。螃蟹。这一个。好。再给你拿一个。这个认识吧？水蛇、水蟒，这四个生物里面有一个生物，它平常虽然看起来很不显眼，有可能我们不注意它，但是它对大自然却是最重要的。这个，哎，对，为什么是它？哦，知道，菌类它可以腐蚀枯干枯的叶子。对，你想一想，如果没有菌类，我们把它叫做分解者。嗯、比如说你们还想到有屎壳郎、蚯蚓，是不是它们都是这样？嗯。植物的腐败的叶子才能来当做食物，嗯，它一定非常重要。记住这个分解者，在你们画图的时候记住喽，要画出完整的生态系统图，一定不能缺少这个重要的东西。这个画吗？分解者，记住喽。啊、你们找一个那个戴眼镜的，看见
橙色衣服的，栈道上去看看能不能找着。哎呀，开慢点，慢点。哇，没事，出血了。说噻，任务感。谁要过一关？江河湖海旁。江河。哎。湖海旁。哎。江河。湖海旁。两分钟之内要猜出来哦。哦，两。什么？我想一下。鱼。跟鱼有确实有一定的关系，但是不是鱼。明虾。这一个字。旁。水。确认一下，你们确认一下到底是什么啊？水。确不确认？确认。确认，好，恭喜你们答对了。我们是哪个队的？粉队。那里有标签纸，我们是 D 组。那里有标签纸，想要写个粉队，写进口。我们安排的第一个任务，在湿地的前端和后端分别采到了这个处理前的水和处理后的水。好神奇哦！对啊，其实好清亮。这要贴在上面吗？对对对，你把那个标签纸撕下来，然后贴到。赶紧的，我们是第一组吧？嗯，把你们组。你直接撕下来就可以了。写了。找不到。放了电视。是不是照张相片啊？他真的是个好心人哎。快走啊！好，还有一瓶，交差以后就可以了。谢谢，谢谢叔叔。啊，没有。走吧。这个水是净化的啊。净化后的。哇，好干净啊，没那么臭了。我往里面洗吧。小丽的时间是8分钟32分钟就完成了这个整个我的任务。那早知道我们直接来这儿，然后再去那儿了。高。在成队取回水样时，粉队已经完成了取水的任务。恭喜你们啊！啊，谢谢老师。上主播，上主播。好了，把水取来了是吧？嗯。好，这个是什么水啊？这是处理后的，是吧？嗯、这是处理前的。好，我们现在就是完成第二个任务。那第二个任务是怎样的呢？认证湿地对于水的一个净化作用。具体过程是这样的，用水处理里面检测氨氮的一种试剂叫纳什试剂，通过添加纳什试剂。这是净化够还是没净化啊？我们也知道氨氮对于水体来说，如果说它的含量过高的话，就会导致我们大家常说的一个富营养化。哇，处理前的，处理后的，处理前的，我们倒的是处理前的，处理前的还那么多啊，我们倒是。加了几滴了？三滴。那你把另外的那边也处理了？所以我们希望通过这样一个简单的实验，让小朋友们知道，这个水是对我们的一方面是很重要的，另外一方面的话，我们的湿地不仅仅是用来观赏，不仅仅是可以用来游玩。还可以净化我们的水体，得到什么结论告诉我？加了这个以后，这个水什么水来？纯，就是处理前的水很脏，处理后的水很净。好的，恭喜你们，说得不错，给你们打19分一个，好不好？好，恭喜。比他们多一分。哎，好。走。下一个地点到了。开始的时候我问过他们，一般来说我记得只有一个小组对于这个湿地的那个水净化方面有认识，但是呢通过这个小实验以后，所有的小朋友都能意识到，哎，这个湿地对于水的净化过程是很好的。粉队和橙队最先完成了一项任务，其他三支队伍还在寻找任务中。我给你们出一个题，这个题就能说明我们的主题。窗含西陵千秋雪，门泊东吴万里船。前面两句就是我的主题。这什么诗啊？可以。杜甫的绝句。杜甫。两个黄鹂鸣翠柳，一行白鹭上青天。是什么主题？景色。还有呢？这里面有什么动物？动物。有什么动物？黄鹂和白鹭。白鹭。那黄鹂跟白鹭是什么类的动物？鸟类，飞行。恭喜你们，啊，知道了我们的主题是什么。而成队面对这一道题，又会有怎样的表现呢？是来自于杜甫的绝句：“窗含西陵千秋雪，门泊东吴万里船。”前面两句话。他背过的，我就想起来了。背过，你可以说出它的主题。看湖。看湖不对。看海。一分钟过去了。
看什么呢？看山？不对。看鸟。看鸟？你确定吗？确定。为什么？他们在。啊，算你蒙对了。让我们一起看看这道题粉队是怎么回答的吧。那这个诗歌是著名的杜甫在成都做的一个绝句。不，哦不，知道了，两行白鹭上青天，是不是？两行白鹭。不是，前面两行白鹭上青天。水上的那些东西。就是看天空中的鸟。你看那边那个房子了吗？嗯，看见了。那个是鸟类监测站，它的一楼有一圈鸟的照片。去那里数有多少种鸭子，多少种鸭子，鸭子知道吧，多少种鸭子，有多少只鸭子，哪一种鸟不是鸭子，你们必须在40分钟以内完成，在规定时间内数出鸟类观测站外墙照片中有多少只鸭子，有多少种鸭子，哪些不是鸭子。你就记哪些不是鸭子。嗯，你记是有多少品种鸭子，我记是有多少只鸭子。嗯，是行雀行步鸭科鸭子。这个好像是乌鸦的那个鸭，要找的是鸭子的那个鸭吧，我觉得是鹰，这是鹰科。嗯，鸭子鸭子鸭子。哪种鸟不是鸭子？哪种鸟不是鸭子？我多的要死，我从头开始记。这个是鸭科吧，一个鸭子，鸭科，鸭科，鸭科，很多。数鸭子听上去有趣而简单，但实际上对孩子们来说是一个挑战。为什么呢？因为在真正的鸟类学里面，鸭子并不是都是我们想象的那个样子，嘴巴扁扁的，头圆圆的。而比如说像鸳鸯、蝙蝠，它的名字里是没有鸭子的，但它看上去却有很多鸭子的特征，这从科学家来说是可以解释的。哪种鸟不是鸭子？我多的要死，我从头开始记。而像我们经常看到湖里面的叫 PT 的这一类鸟呢，它也会潜水，也会抓鱼，但因为它的脚部特征与鸭子不一样，而被独立的一个类群，却不是鸭子。但孩子在我们的任务里面需要在观鸟监测站里面去寻找这些照片，而数出照片里有多少鸭子种类和数量，就对他们是一个挑战，因为他们需要在很短的时间内去迅速判断。鸭科鸭，哦，不是鸭科，就没得鸭科啦，还这儿还有个。在这项任务中，鸟类观测站外墙照片中共有63种鸟类，其中包括19种鸭。这些照片大部分都是由叶昌云老师拍摄。真的很希望有很多的小朋友哈，看见这个鸟这么漂亮，然后呢，通过这样的影响他们，让他们更多去关注鸟，关注生态环境，让社会更多的人都参与到保护生态环境中这里面来。鸟19种，51只，有3种不属于鸭类。哦不，是18种鸭。金翅雀。金翅雀不是鸭子是吧？那么他们可能在这个过程中，很多人已经对琼海产生了感情。不错，来第二个任务，使用望远镜将看到的鸟画下来。我只会画小人，我只会画小人。因为天气很热，而且你能看到鸟也很远，望远镜使用对孩子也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不行，一只鸟都没有啊！啊，我们得快点了，他们都已经完成了很多了。有很多孩子都放弃了。不要去了，看不到了。放弃，我们这根本找不到鸟，而且也不会画，而且也不会使用望远镜。行，那我就把卡给你们，那我现在就向你们宣布一下你们现在的结果。画下来，这风平浪静的哪儿来的鸟啊？白纸啊，看到不会画，看到不会画，但是望远镜会用是吧？那好，老师在这个时候给你打分了，就是那个鸟没有画，因为看到了它就跑了。但是有一个组却能够很有意思地画下他们看到的大白鹭，虽然说从形态上看上去很有趣，带有孩子很纯真天真的一些创造力。哦，我反直视这个画啊，这什么呀？鸟，这是一种鸟。你确定是你们刚才看到的吗？是啊，是它蹲在那
真的是这样的。你看到他眼睛啦？五支队伍中，本队和成队各自完成了两项任务，绿队完成了一项任务。沿着这条路，绿队很快就找到了发布水任务的谭老师。我这里有一个谜，要猜到了以后才能给你们任务啊。里面是江河湖海旁，打一个字，是什么字？水。你们认为呢？对不对？江三点水，海三点水，河三点水。对。好，恭喜你们答对了。好，下面给你们任务了啊。两个任务，其他队都已经完成了很多个任务了，我们队才完成了几个。我看到了，看到了。哎，跑慢点儿。绿队的三个小伙伴迅速地完成了取水的任务，并且在谭老师的指导下，也顺利完成了检测水质的实验。而蓝队和桃红队还在寻找任务中。最后再问一个。不是不是，我们怎么都完不成呢？我觉得，因为我们走路本来就慢，找了很久才找到一个。怪我没找到，这粉色的。蓝队在导演的提醒下，终于找到了他们第一个要完成的任务。你们是第几组啊 ？A 组。好，首先猜一下我们是主题是什么？我们这一组，猜一下能猜到吗？主题。哎，抓鸟。错了。植物是吧，观察。回答正确了啊，我们这儿确实是观察植物。发布一下任务哈，我希望你们能够采到十种不同形状的叶片，在规定时间内采集湿地中十种不同种类的植物，其中必须有三种可以食用，并用这些植物拼出一个动物图形。总共是40分钟，从现在开始算啊。带什么东西？好像有摄像机吧。哦，有摄像机的地方就有人。那就还有个黑板。哦，好像是，快快快快快快快！我们应该是快快快，我们应该是第一个。随后，橙队、粉队和绿队也相继找到了这里。来，小喜雕，有些治不了的有刺，这个来评委吧。那么大有一片，哦，没得事，没得事。吃了还有一种，两种，四种，来八种，那两种算一种吗？9种，再加一种就可以了。那些叶子对吧？3种可以吃的果实，主要是找吃的。还有3种可以吃的，这个可以吃吗？这个叶子可以不？这个可以不？不可以吃的。那个豆豆应该是不能吃的。那个上面是可以吃吗？那好像是花吧。这个竹子哪个可以跑水的？往来往来往噻。哎，是不是？采了4种了吧？我觉得，这第4种了。我这已经采了4种了。能不能给我们一颗葡萄？我们是几颗都可以。我们是拍电视。我们要一颗的，一颗的，一颗的，谢谢。谢谢。还有什么可以吃啊？太难找到吃的。哦，对了，莲蓬可以吃呀。没看到他们刚才找的吗？桃子，我们回去看看吧，快点嘛，走。各队都找到了10种植物，那他们找到的植物符不符合题目的要求呢？这是啥？可以吃的这个。是啥嘛？叫什么名字嘛？叫啥来着？那能吃的就对的了。对呀、啊，但是要说出名字啊，我们要说了。想不起来哇？想不起来了。你要去请教谁哇？李瑞杰请教了妈妈后，才得到了答案。高笋，好，这个说对了。高笋也就是茭白，是我们常见的水生蔬菜。高笋还有荷叶，都可以吃。这个叫啥？笋子。笋子。
竹笋啊，竹笋，露竹的吧？这是还是露竹？这不是竹笋，而是芦竹，学名藜芦竹，生长于水边和比较潮湿的地方，但没有什么食用价值。家里边吃吗？这个东西不吃，就是啊，为什么没吃过？啊，我吃过。好，明白了，明白了啊。这个呢？荷叶。好好好。绿队找到的三种可食用植物中有两种是正确的。好，郭叔叔有些啥？这个里面是十种形状不同的叶子。哎，吃的呢？然后还有荷叶，吃的在这儿。这个还有荷叶。吃的在哪？我看看。桃红队除了找到荷叶、高笋外，还有竹心。还有竹心。竹心吧，这个叫的。竹心是竹叶还没有长成时的嫩芽，也叫竹针，但竹心不属于湿地植物，所以桃红队也只找对了两种。这个叫什么？竹笋。你说叫什么？竹笋。这是叫高笋啊。哎，不过也算。这是叫什么？你们三个？莲藕。莲藕啊。这是莲藕、啊、代表莲藕啊，代表莲藕啊。刚才都听见了啊。好，还有没有？没有。三种只采到两种？我还采荷叶。荷叶在哪儿？这儿。啊，还有没有第三种？没有了哈，那你们就少一种哈。哎、荷花也可以吃。这是一种啊。荷花也可以吃。那我同意嘛，你说的是对的嘛。关键是这两个是一个东西。成队的三个小伙伴也找到了两种可食用的湿地植物。觉得你们今天完成的好吗？啊，不太好。好难找哦。你们采到了菱角、荷叶和高笋，这三种都是非常正确、非常典型的湿地的可食的植物，因此这一部分呢，你们得到满分，好吧？这核桃，要的还有葡萄。核桃，核桃在哪儿找到的？找别人要的。啊，要的。找了别人要，这个也算吗？我知道。算。啊。你又没说不行，你说找吃的。我说的找这个湿地植物，湿地里面生长的植物、啊。湿地里面有吃的，里面也有。这个也算吗？啊，我们要商量一下。从游人当中要一些其他地方来的植物，你比如说香蕉，啊，葡萄，核桃，这个充分反映了孩子们这种天真、活泼、有趣。湿地位于陆生生态系统和水生生态系统之间的过渡地带。是地球上具有多种功能的生态系统，在土地浸泡水中的特定环境中，生长着很多湿地特征的植物，其中最常见的可食用植物有荷花、莲藕、荸荠、菱角、茭白等等。刚才我们说的这些植物，在古代社会当中，是当地老百姓很重要的能源，就是说，淀粉啊的来源，啊，有了这些，当地老百姓才能生存下来。到今天呢，它仍然是非常重要的。从游戏当中呢，可以测试到同学们，他们对湿地的植物他们了解多少。接下来，各队将用他们找到的植物拼出一个动物的图形。这个翅膀，先把那个翅膀这样的东西。一向表现优秀的粉队选择拼一只蝴蝶。八种。还差。哎，不要了，不要了，不要动，别动，别动。大白花。这啥子？蝴蝶。你觉得像吗？像。虽然有些形似，但他们并不是很满意自己的作品。巧合的是，五支队伍中有三支都选择了拼兔子。哎，这是北麦的，我眼睛。那么，他们用植物拼出的兔子会是什么样子呢？这还要用荷叶才行。不用，就树叶板。好了，马上就要完成了。在这个当它的那个。这种，啊，你数一下，数一下，几种？三种、四种、五种、六种、七种、八种、九种，还有就是十种，对，这样，然后再来个尾巴，尾巴好了，耳朵，眼睛，这个是牙齿，这个鼻子。然后身子、尾巴、脚那几种。好，数一下几种叶子，不同的叶子。一、二、六那个。哎，这个和这个一样。九个。哎，还有最后一个。最后一个。这儿。十个。好，十个到了。这个极致。桃红队和绿队拼出的兔子虽然不是很好看，但第一眼就能看出他们拼的是兔子。而成队拼出的兔子让罗老师也惊讶了。摆好了。好，我看看。这就扎龙了。
荷花。哪儿呢？哦，兔子。你们觉得像吗？像。像了个狐狸，因为那个尾巴我们有，然后呢头也有，然后呢就索性就像了一个狐狸。与其他四支队伍相比，蓝队的作品最令人期待。一开始他们只用几片叶子就已经将一只小狐狸勾勒得惟妙惟肖，耳朵白了，还有个鼻子。但结果却是，在罗鹏老师给蓝队打分的时候，蓝队队员却提出了异议。原来蓝队的小朋友们认为他们在完成任务后，上一支队伍正在评比中，他们等候的时间不应该计算在成绩里。最终罗老师同意了他们的要求。好，我看时间都是26分钟的。好好，就2分钟，我觉得也差不多，好吧。哎，2分钟的话这样，哎，2分钟这样，哎。其实我们争取了4分钟。我都说了相信啊，只要有一点希望都要争取，我自己拖着点分。蓝队和桃红队终于完成了一项任务，而此时离比赛结束还有30分钟。它是冷的能吃，热的也能吃，弯路能走，地上能走路，弯路能走，所以你们太容易了是吧？江河湖海旁，旁边的旁，对啊，水找到了。另外一个人拿个瓶。蓝队和桃红队也分别找到了水的任务。湖里的水啊，加油吧。这是七里号的。对。那可能跟你那么抹一闻就那个水容易出点。你这个要臭一点，有点脏，一个脏的一个。结果比赛时间到了，活动的整体时间结束了，到了。还没有完成任务就应该就时间就没有了，有点难过。虽然你们这个干净水取回来了，但是我们的游戏时间已经到了。我认为是我拖了他们两个的后腿。这个时候我们要到宣教中心去。给我给关掉，你听得见啊？就是不是前面啊？3个小时时间到，根据比赛规则，此时各队都要返回琼海湿地科教中心去完成最后一项任务。根据前3项任务绘制生态系统图。生态最讲究的是一个整体和有机联系的这样一个概念，因此我们就把琼海湿地生态系统里面的主要组成部分水、植物、动物作为3个主要的任务的发布形式，让孩子们了解到。现在还记得我们是不是有第4个已知的任务呢？绘制出一幅完整的琼海湿地生态图。要记住，我们这幅图要越完整得分越高。现在我宣布任务开始。各队能否完成他们绘制出的生态系统图，又会是什么样的呢？这个要画白鱼吗？要啊。树花的这边哪只刚好一只虫？好吧，那个大只的勾出来，先把大只的勾出来。画啥？好了，画一个湖，然后这儿有几个树。先画一个大的那种吗？感受到的，你想植物要做和光合作用，是不是？嗯。那么就需要什么？阳光。还有湿地的血液，知道是什么吗？水。水。怎么画？再画个太阳，再画个海。植物和动物，还有没有生命的东西组合在一起？说了3种水啊，植物，还有动物，还有什么？还有什么？啊。自己想一想。还有罐子草。你是什么？提示一下吧。我说你是什么？我哦，还有一种生物，既可以破坏又可以保护。我们今天随处都能见。随处都可以见。你眼前的就是人啊！啊！我的天！我们人类主要就是要尊重这样一个规律和联系，才能够保护利用好湿地。这里是人山人海，哎，生物动物它们都是一环扣一环的。就像大鱼吃小鱼，小鱼吃虾米，虾米吃海藻一样的。鱼吃什么？吃饲料啊。我们可能这作品是抽象派的。鱼
绝对是抽象派的，绝对的实力抽象。哎，这下面还没画。在一个城市里面，每天早上起来最早的是什么职业？清洁工。对，在大自然里，它不叫清洁工，它叫分解者。你想，这些树叶腐败了，动物排的粪便，一个好的健康的自然生态系统是一定离不了分解者这个角色。在生态系统成分中，生产者、消费者和分解者被称为三大功能类群。生产者主要是指绿色植物，它是消费者和分解者获得能量的源泉，也是生态系统存在和发展的基础。消费者主要是指各级动物，依据食物来源，消费者可以划分为初级消费者、次级消费者、三级消费者等。分解者又称还原者，是生态系统中将动植物残体、排泄物等所含的有机物质转化为简单的无机物的生物，主要包括蝇腐生生活的细菌、真菌、原生物、小型无脊椎动物、异养生物。如果没有分解者，动植物残体、排泄物等无法循环，物质将被锁在有机质中，不能被生产者利用，生态系统的物质循环将会终止，整个生态系统将会崩溃。分解者是生态系统必不可少的成分。还有一分钟啊！还有一分钟，搞定！科幻啥？就这个不是烤花水冰啊！停了，还有一秒，在我心里面这一秒已经停止了。我说我们这儿已经找不到，无可挑剔了。没有，这个。通过画出这样一幅图，让他意识到，在这个生态系统里面，每一个部分它的存在都是与其他部分产生联系的。啊，有生产者，有植物，是吧？有动物，有鱼，啊，有鸟，而且呢，把太阳这些画都画出来了。啊，而且呢，你刚才在这个图上呢，也把这些水里边的哈，啊，这个食物链大概也解释和展示了。这个是你们做的好的一方面，就是我觉得还不够的地方呢，就是植物啊，太阳是什么关系，这个呢，展现的还不够。那么总的来说呢，我觉得还是做的不错。我给你们呢打一个25分，就是生态系统当中主要的那些类群哈，生物的类群啊。你们都画出来了，尤其难能可贵的啊！你看，植物给这些虫、马蜂这些提供了食物是吧？或者是生活的环境，同时呢，你们还展现了人可以来游玩，结构还是很完整的。但是呢，这些鸟和植物和这些虫是什么关系？这个你没体现了。实际上，鸟会吃这些虫的，这是个小缺点。我给你们打一个26分。这一幅图呢，我觉得如果说我们画的是湿地的生态系统的话啊，还是比较完整。还有一个优点，构图啊这些都比较规整一点啊，这个一下就能看明白啊，示意性很强。缺点啊，就是还是没有展现这些鸟啊、人啊、蝌蚪啊是什么样的关系。你比如说谁给什么提供了食物或者是生活的场所，考虑的还不够多是吧？所以说啊，我觉得满分30分的话哈，这个图啊，我觉得可以做到26分。我们画的是一幅琼台的生态系统图，如果没有阳光的话，这些树木就不能够健康的生长。如果没有了海水的话，那么就不会有鱼，就不会有海上的这些生物。如果也没有云的话，就不会下雨，他们就会感到很渴。然后鸟它又可以吃这些虫子，然后保护这些树木，然后它也可以吃鱼，然后鱼呢它又可以吃虾米，然后虾米它又可以吃水藻，它们就是这个样子一环扣一环的。这些植物呢又可以净化一下这些空气，也可以净化一下水，然后水呢又可以养出很健康的植物。没有了。嗯，很好。我觉得啊，你们这个小组的同学啊，把这个湿地当中的这些不同的这些生物是吧，它们之间的关系阐述的比较清楚，而且这个构图啊而且也是比较清楚，我很满意。那么这幅图呢，满分呢是30分，我想呢给你们一个29.5分。你们的这个画当中啊，其他几个没有做到的就是什么呢？你们把这个湿地它的功能啊，就是污水处理哈、净水这个功能展现的比较好。比如说污水的处理前、处理后啊，那么
这是一块湿地里面的植物是吧，一些分解者啊等等，这些它的一些进化作用，这个展示的比较好。前面一些同学呢，他展示了这个我们湿地生态系统的结构和组成，这个呢你们展示的比较好的就是它的功能，那我就给你个29分，我写到这儿吧。通过一天的学习和观察，各参赛队的小朋友们对生态系统都有了了解，并都绘制出了比较完整的生态系统图。